台中大小事，无论是大事或小事，您的事、他的事，都是我们关心的事。各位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台中大小事》节目，我是许义侯。我们今天节目来关心我们台中市这个议会第一届第十五次的临时会，在日前结束了，当中讨论很多议题，那么大家都很关切。我们特别今天先针对有关这个罚款收入远远超过他预算的编列，另外就是这个治水的作为，还有消防的法规。这三个主要的议题为大家来做一个探讨，为您介绍我们今晚节目的两位特别来宾。第一位是由西屯区所选出的市议员杨正中杨议员，议员你好，主持人好，耀中议员好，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大家好。好，我们欢迎杨议员。那么第二位是由南屯区所选出的市议员张耀中张议员，议员你好。啊，朱锦乐啊，杨大哥杨议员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好，我们欢迎张议员。好，那我们晓得刚刚我们谈到这三个议题其实都很大家都很关心，那么在议会当中也有表达一些意见。我们在继续进行访谈之前，先来看这段相关的立项。曾几何时，沙鹿区成了易淹水地区，还是严重淹水。市议员林汝洲指出，虽然南山节水沟的工程很重要，但沙鹿区原本的大牌也很重要。议员指大牌被违法占用之外，还有竹林北溪、南溪加盖做停车场，导致降下大雨时无法宣泄。市议员黄锡嘉表示，整个大肚山的台地过度开发，大肚山光秃秃的，治水根本无解。对此，水利局局长刘振宇提出，已经在做野溪的整治规划。目前出估整治规划报告评估会在明年初完成，届时就可以开始进行整治工作。消防法规修修改改，已经快让许多业者招架不住。尤其只要超过50坪的营业场所，就得每半年安检一次。目前最令企业头痛的是自动喷水设备以及防火建材。市议员指出，早期的消防法规并没有要求装设自动喷水设备，许多出租大楼建物也只备有灭火器等等。但随着法令的修改，这些早期就已经设立的营业场所，势必需要庞大花费来整配一番。对于符合时宜而修改当下现行的消防法规，议员何敏成表示认同，但是也要市政府好好的思考，针对早期就有的营业场所该如何去规范来界定。市议会景象环卫委员会上午进行101年度总决算审查，市议员杨正中表示，这四个局处中就有三个罚款收入决算数远超过预算数，其中最离谱的就是消防局编列550万，实际收入2100多万。对此，消防局也提出解释，消防局强调，102年度罚款收入就已经明显减少，去年会开出这么高的罚款金额，就是因为新法实施民众初期不适应才会受罚。市议会上午进行财经小组审查，针对101年度税出税入预算进行审议。让议员们大为不满的是，经发局原本编列罚款收入395万，被市议会大砍到剩下5万元，但一年下来却开出超过4000万的罚单。对此，经发局解释，是因为2010年3月发生阿拉夜店大火，而在同年8月订新的自治条例，101年正式实施后，市府展现铁腕，希望能让八大行业营业场所更安全。好，当然我们刚刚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有人说罚得好，那有人说不应该哈。那来宾有什么样的看法？我们先请耀中员，耀中员先请。如果说我们民众哈，真的他有违规甚至违法了哈，我们给他罚一点钱，哦，贴补一下国库哈，我想大家都会。拍拍手，举双手赞成啊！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其实经济啊，真的非常非常不景气的哈。但是经济非常不景气，并不表示说民众可以违规、可以违法了，并不是表示这样子的哈。但是我要强调的就是说，其实一直以来哈，就是说市政府的一些罚款的动作，我们民众感觉就是说，那经济已经这么糟糕了，那你好像一直把我当作提款机在给我搞啊哈。那其实我们民代表来自于民间，我们也听到民间的声音，所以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都很认真在审啊，包括杨振中也很认真在审啊。好，那我们在审预算过程里面觉得说政府这个动作好像应该有修正的必要，所以呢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我们都给他删一点删一点，啊有的也删很大了哦。但是很奇怪啦，我们那么认真在审预算哦，在监督政府的一个预算，结果呢，到年度结算的时候，哇，我们是给他删很大，但是呢，他后来也罚很大，我们给他删了罚很大。那我就问一句话，那我们议会这样子审查预算，
有什么意义吗？哈、嗯，那特别刚才我们在 VCR 里面讲到啊，经发局啊，经管才101年度，它的预算数本来是50000多啦，当然它本来是300多万，我们给它算到是50000块啊，但是后来决算出来它是到4200万嘛、啊，4200万，哎、欸，这差足多呢，这差够多，50000块变4200万了哈。啊，过来警察局哈，我这边资料警察局，我们在100年度，我们也当然给它算它的预算数哈。我们在决算的时候啊，开发单位啊，开发总金额啊，居然达到哈、啊，这个11亿1400多万元，哦，啊这样的话，你知道，给它省下来，100年度，总共我们台中市民有53.8万件了、啊，平均五个市民啊，那这金融三户给两个啊，我来都有几嘞，就被开发多少，平均2100块了。嗯哼，那我要强调就是说这样的做法，你就让我们觉得说我们努力省预算不好啊。嗯哼，好，那这几天我就很认真啊，因为103年度的预算马上要开始了嘛。对，那我这几天就我看了预算，好，包括财政局，包括消防局，包括建设局，包括经发局，好，包括想要建的都发局。好、哦，伊就是讲，他的那个102年度跟103年度的预算当然差不多，但是你再回过来跟他比照他101年度决算的时候，嗯、你就觉得我刚刚讲的，好、哦，就是说预估很少，一样三等大，是这样的情况，我觉得不合乎民主政治一个监督制衡原则，是等于说我们民代表这边努力的删，阿泰在努力的开啊。爱懂没啥了嘛，没意思了哈、哦嗯。所以针对这样的问题啊，我觉得市政府真的有必要给他正视，哈、嗯、啊，谋求一个改进之道。这至少是尊重一个监督制衡的一个民主政治的议会原则，这是我的看法。是，好，的确，我们教中议员刚刚对我讲了，他其实讲了两个单位，他其实这次还蛮多的哈。我们单位郑中议员，这次刚刚 VCR 也有看到，他甚至也准备一个表，让大家能够看得更清楚哈。郑中议员，请。好，不教而杀，为之虐啊。那么政府要处罚老百姓，好，并不是不可以，但是你要告诉老百姓，让老百姓去了解，好。那么今天有很多的法令，老百姓并不是非常了解。然后另外就是我小小的一个违规，你是不是可以用劝导的方式，用辅导的方式，然后来导正我们老百姓？现在不是。现在不是抓到机会就开罚，抓到机会就开罚，把老百姓当把人民当作提款机。是。那么我随便举几个例子。嗯哼。消防局、环保局、卫生局、警察局、经发局，啊，我们刚刚讲101年度，我们消防局它的预算数啊只有550万呐、啊，但是呢，它的罚款到决算的时候变成2100万。然后增加数的增加了1500多万，增加的爬线斗是285倍啊，285%。环保局5500万啊，决算的时候变成8300万，那么增加了2800万。卫生局4500万，决算的时候罚还增加到6400多万，增加了1900多万，增加率是42%。那我们经发局更扯，预算数的时候只有50000块钱，预算只有50000元，但是呢嘛，决算审定数的时候它增加了4100多万，那增加率是多少呢？增加是83%多。那么这里面我们显然一件事情，预算未核实编列哦。那么今天有预算编列是计划执行考核，那你这个计划，你当初根本就没有这个计划，说你现在到了年终，或是你又开始没有按照你的预算计划来执行。好，你开了那么多的罚单，你到底能不能够去消化？我们看这个101年度的应收保留数，这里啊，应收保留数，我们消防局保留多少？保留724万，预算数是550万，啊，他保留了这个700多万。然后我们环保局，你看他超收了2800万，他保留了多少？保留了2400万，啊，卫生局超收了1900多万，
结果他保留了多少？保留1800多万。然后我们经发局超收了4100万，他保留了多少？应收保留数保留了2500万。这表示什么？你开了一堆的罚单，结果你又没有办法去消化这个罚单。好，这个罚单就一直往后挪，一直往后挪，反正10年呐、啊，反正10年。结果造成什么？每一年的应收保留数一直在移转，一直在移转。然后我们税入，我们税入就变成怎么样？我们税入预算呐、啊、就不是真的。预算数一堆的时候，应收保留数，他又收不到钱，该注销的又不注销，然后又没有办法去消化。好，那么我们税入预算虚，所以说往往审计室一直在纠举我们台中市政府预算编列未能核实，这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是好，所以我们刚刚议员有看到实际搭配读卡，刚刚姚中议员也特别讲到，那因为这种我们强调就还是要守法，那要不然如果都不处置的话，就有人会觉得罚得好，是因为他觉得大家不管什么样的状况之下还是要遵守。可是为什么到最后只有这项的一个落差？那包括议员刚刚有提到议会也做一些把它就是做出一些删减呢，对，他就是说哎，那如果真的这样你没有办法来做一个监督了吗？我们怎么来做一些相关的意义呢？叫做议会会对我们市政府提出的预算做一个删除删减的动作我想应该很清楚，就是说他是其实是考量到各种声音以后他所综合的一个结论但是我要特别强调，这样一个监督制衡为老百姓看紧荷包的动作那到最后我们去审查他的决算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哇啊不然你底下变个要死啊，底下变个我们老皮会啊还甚至还在表决啊还在表决啊，到最后变成说你那个审查预算的过程变成对于市议会来讲，对市政府来讲没有意义嘛我刚才特别在强调譬如我刚讲的5个局，譬如以财政局来讲，他的违反烟酒罚款在102年度他是编100万啊，103年度他是编200万啊，他实际成长是100万，100%，增长2倍了。很多人想说这个可能这样已经成长很多了，但是我告诉你，我现在一个数目，101年度我们的决算罚金收是多少？1084万。这个成长应该102年度的预算成长比是多了10%啊，就多了10倍啊。以消防局来讲，102年度它编550万，103年度它编804万。你可能觉得说成长46%，这个好像还可以接受啊，但是呢他的101年度的决算多少？2063万，他是膨胀了3到4倍。那后面讲建设局，后面再讲经发局，后面讲经发局啊，都发局那个我们就不要再讲了啦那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膨胀，无差咱第二位底下边干光个结果，我跟杨振中我们是很用功的议员像我们现在你很努力在看103年度预算我要再强调，这样就变成说我们审查预算的这个东西没有意义嘛？好，我告诉你，我再讲一下，就是说它膨胀了这样子的一个决算以后，它代表意义什么？很多人讲说，这减低这样跟他留下北外产生两个效应出来了。当然，第一个就是民怨冲天嘛。对，我刚刚讲说，现在经济状况坏到这样子，自杀的自杀，没有工作的没有工作，民怨冲天嘛。第二点，现在你看到报纸，看到媒体很多人在讲检举达人现在看到媒体上的广告有一个广告呢，一个广告写公司叫教你如何当检举达人这个对一个民主国家，对一个我们这样子已经进步到这样子的台中市政府来讲，这是很丢脸事嘛。检举达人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当啊。但是如果有一天有人把检举达人当作一个工作，甚至开班授徒的时候，你是不是觉得很丢脸嘛？要很丢脸嘛？所以我来讲。民主政治就是监督跟制衡，是你要让这监督制衡能够实际的落实，要怎么做？我跟你讲，你不能有这种状况发生嘛，你不能说我预估很少，我只要给你罚5万块，到最后给你罚4200万说到公德进化局，这很可笑一件事情是，那所以我在这边再度的强调，
市政府包括我们台湾市议会真的要正视这样的问题啦。嗯、哦，当然审计署有提出很多的不同意见啦，也有给他纠正啦，但是好像纠正也没什么用啊，他每一年的情况都这样子啊。对，好、哦，是市政府、市议会，包括我们的审计单位，真的要好正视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是，哎，是，是不是就没辙了？杨宇，好，我想台中市政府哈，他每年都会办理这个追加预算，那办理追加预算的时候就要找裁员啊。那么在目前的经济状况之下，我们的税收不可能增加，税收只会减少啊。那么他要办追加预算，他必须要有钱。那有钱的情况下，第一个他就是赊借收入嘛，要去借钱。那借钱他又怕达到一个法定的额度，所以说怎么样，也不能借太多，也不能借太多。不能借太多的情况之下呢，就必须什么，跟人民去拿嘛。那跟人民去拿的时候，就是什么，你增加你的罚款嘛。那增加罚款嘛，所以说我们往往在预算的时候，刚刚各位看到的，我们在预算的时候，它的预算数不高啊，预算数不高，但是什么，到决算的时候增加了50%，增加了甚至快达到100%，那这个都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现象。那政府财政，我们基本上来讲应该是什么，量入为出啊，是量入为出，但是现在。大家把人民当提款机，尤其我们的这一个警察局，警察局今天你看他开的十几亿的罚单呐、啊，我们几乎台中市市民啊，五个人里面你大概就会收到大人小孩五个人就收到一张罚单，那他为什么要那么多的这一个罚款呢？罚款收入作为他什么？作为他警察局的预算，作为他警察的局的预算，比方说。他的一些服装，他的一些装备，这些都是从这些罚款收入里面来支应。好，我们同样今天不进广告，开放 call in 打我们的电话3703-2433，3703-2433。好，当然我们今天讲到，因为包括这个就占了一些比较长的时间，让大家来知道哈，说怎么来做一个编列。那么另外我们这次要来谈，就是有关这当中有一些所谓的消防法规哈，因为有些法规它做一些修改跟调整，V 下也有看到，因为它改了。可能改你在整个做调整，在做修补的时候，来不及哦，还没有改好的时候，它法规可能又改了。好、哦，那我们待会会继续来谈这个部分。我们先来接电话，我们来接这通是北屯区的周小姐，周小姐您好，请说。喂，你好，我觉得那个罚款还是要罚了，但是就是觉得说哈、哦，那个像如果说我们罚款啊，如果收不到啊，我们要用什么方法去处理？然后收入如果多的部分呢、啊，我希望就是说像警察局什么建设局要跟议员报告，然后用途用在哪里，这样子的话哈、啊，才可以跟人民交代，然后要做一些事情啊，你们也比较好编出预算这样子，谢谢。好，谢谢。那我们就先来回应，来杨远先请。罚款是统筹统资啊，都进到这个市库里面当做一个税入，但是我刚刚讲警察局的这一个罚款10几亿。啊，十几亿做什么？作为他警察的预算，哦，那么在这一部分，我们希望就是说，老百姓有时候现在的经济不景气，啊，真的是找工作这个非常的困难，那么收入薪水又不高，一个罚款下去，老百姓可能是几天的菜钱，哦，那我们希望不是重大违规。哦，不是重大的违规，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用劝导的方式，用辅导的方式？我举一个例子来讲，今天我们车辆的车牌不干净也被开罚单，但是有很多车牌，各位都知道是当初监理站在做车牌的时候掉漆啦，做的品质不良的，但是这个东西到最后也算到老百姓的头上来，那么开罚单，这不合理。是，好，我们来接最后一通电话，请我们姚专员一并做回应哈。来，北屯区的陈小姐，陈小姐你好，让你久等，请坐。喂，你好，其实像每次台风来的话，一定就是无期啊，还有无人那边都是每次一定是必淹的。那我是觉得说，是不是我们的一个排水沟是不是要做一个定期的清理？还有就是我们的一个那个排水沟盖，像现在的一些
旁边的道路，每次只要是新建新的房子的时候，他们有一些甚至就会把那个排水沟盖就整个都给它盖住了，那所以那个水根本它没有流通的地方。那像你看，像那个以前的新北市，像汐止啊、内湖，它每次每有台风，它一定必淹了。可是为什么近几年我们都没有听到他们有淹水？是不是我们也要去外县市做一个取经的一个动作？我们来看看说他们是怎么样做法？谢谢。好，谢谢。对，因为治水作为是今天我们讨论一个重要议题，我们就一并来做回应。姚正元先请。我想针对刚才两位我们的好朋友给我们的一个回应哈，我要特别强调，我刚才我们在讲到说罚款，他真的不对了，他真的犯错了，违规了，我们给他罚，老实讲也无可厚非，但是不要罚得太过分了哈。但是有点还更需要拿出来讲的啦，我们刚才一直都没有讲到了哈。台中市环保局呢，哈，他在去年呐，他的罚单收了多少钱？17亿，但是啊，哈，他有把多少百分之多少的奖金呢？17亿里面有把3亿多的奖金呢？拿给我们的公务人员。好，我这张有一张表，包括我们的市长，包括我们的副市长，包括我们的秘书长，这些坐在办公室吹冷气的人都拿到奖金了。好，当然依照法令规定他是可以领奖金的哦，这个是行政院给的行政命令。是，但是我要特别讲朱立伦、新北市，我要讲高雄市的陈菊，包括台南市的赖清德，他在报上讲得清楚，我都没有拿，但是我们台中市市长拿了，这第一点。第二点呢，针对我们这个台中市淹水的状况，是我其实在这个节目里面讲过很多次，台中市很有必要推展什么叫做总和治水规划了。总和治水规划哪里来的？东京都实施了30年的美好经验。我们台北市政府，刚才这位小姐讲很清楚啊，台北市政府现在不太会淹了、啊，为什么不太淹？他就是做了总和治水规划。哎，这个做得很成功啊，为什么台中市不拿出来做？我其实在议会在这边也讲过很多次哈，我希望透过今天这样子一个机会，我来拜托台中市政府，人家做得成功拿来做看看嘛，他山之石可以攻错嘛，哈，台北市成功了，东京都成功了，叫做总和治水规划。我讲这部分哦，我希望市政府给他正视啊，给他拿来用一下。好，也许我们台中市也许有机会就不淹水了。是总和治水，对。那陈小姐刚才有提到，就小的部分，就有些排水沟盖，但是如果盖住，水都排不下，你什么建设在做，它水下不去都没有用。好，来，是梁议员，请。防洪治水啊，当然一定要有一个整体的规划。那么尤其现在台中市变成一个直辖市之后，我们有很多的从化区产生地形地貌的一个改变，当初很多的农田可以吸收这个水雨水，对。那现在变成从化之后，这一些农田不存在了，地形地貌的一个改变了。那另外呢，一个气候声音现象的一个改变，那么一下大雨啊、哦，就是暴雨，那急雨，那很短的时间里面就淹水。所以说，我觉得台中市政府的这一个下水道的排水，应该重新考量，加大加宽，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们台中县市合并之后，各位可以看到哈，原来台中县，像太平这一个蓝山，沙鹿蓝山这节水沟，还有这一个大理这一边，是淹水都淹得很严重。那么这个是10年20年的事情。那现在县市合并之后，要马上能够去解决这个问题，我想还是要一点时间，也要一点经费。我举这个例子，我们这一个太平啊，它的这一个光是最近我们花了多少？1亿8000万在太平。那么蓝山节水沟总共的经费要多少？70亿呀、啊，才有办法完成这个治水。你说这70亿能够在很短的时间，1年2年里面吗？就可以拿出来？不可能。所以说要分6年的时间来做这种事。对，好，我们今天一个重要的主题，我们刚刚前面有强调到消防法规，只能做一些修正的时候，其实大家很难做一些因应哦。这部分还有一点点时间，姚总理来先请。讲到这个消防法规了哈，我特别要提到，现在的内政部次长，也就是我们的前副市长，叫萧家琪啊。他在议会澄清说要把中西区啊
就是让车站附近那个聚光街啊，要变成台中市兰桂坊后、哦、这条路大概就算不了，台中市要变兰桂坊，这不得了啊！但是我告诉你啊，现在所谓的聚光街有拿到合法执照的，据我的了解啊，可能一张都没有了。好、哦，这是为什么？消防法会不会过？好、哦，那我们在议会，其实包括我跟杨振中议员，我们在议会在讲一件事情，你消防法规修改的过于频繁了、啊，好、哦。这个以前的法令它是可以的啊，但是它现在不行，好，这是牵涉一个很重要的行政法的原则，叫做信赖保护原则啦。这我们在议会在提到，什么叫信赖保护原则？我信赖政府的作为，我配合他做的一些设施、一些作为，你政府要给我保护啊。对。但是因为这样信赖保护原则，因为这样子消防法不断的在修改，它甚至还溯及既往啊，这个在法律上是很奇怪的一个现象。我是学法律的啊。哦，这些消防法规的改变都让我们兰桂坊的目标没办法实现。是，议会我们的议长叫做何敏成议员，他其实在议会一直提出一个问题：为什么50坪以上的大楼，五十坪的一个建筑，你就是每年要做一个消防检查？对，他答不出来。好、我在这边因为时间的关系，我要提出来，我们要做台中市旧中西区，要让城市信赖保险者在台中市能够实现。是，我觉得消防法规这样子的一个修改哈，都要尊重这样子的原则。好，谢谢梁远清。法律是往往是不溯既往，但是我们消防法是溯既往，好、哦、溯既往，所以说造成很多老旧的建物没有办法去适应这一个新的法规。要适应新的法规，第一个要花大钱，第二个可能这一栋房子都要拆掉，才有办法去做它这个适应它的这个新的法规。所以说我认为在这一方面哈，在这个消防局应该多多的来辅导我们的这一些商家，辅导这些业者，好、哦、让这个消防能够安然度过。是，好，我们时间关系，最后简单的20秒左右的结论哦，杨远来先请。我想行政法哈是这一个行为时的法律，那么在这一部分，我们希望兼顾情理法，不要一味的把人民当提款机开罚单。好，谢谢，杨远请。我觉得基于尊重监督制衡的民主政治的原则了哈，我觉得市政府在预算的编列的时候，跟他实际执行的时候，一定要尊重，也不要编预算过分少，然后手很大。这第一点。第二点，我觉得台中市的治水要以综合治水规划来做这件事情。还有消防法的修订，或者消防法的相关法令的一个修订，是要尊重、诚实、信赖、保护原则，不溯及既往，这是一个最基本的原则，以照顾市民的权益。我们非常谢谢两位议员，我们当然都提到这个相关法律他们做监督，但市政府要怎么来做一个让民众能够来信服呢？特别是我们讲到的说，很多刚特别提到了，你去做了之后，很多实际要执行面，那包括水锅盖等着被堵住都要起来做，要不然你做了再多，可能的效果都没有办法发挥。我是徐一侯，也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我们再会。